家好，我们今天校庆典礼即将开始，乐团可以继续暖手，不要害怕，请来宾们啊，注意您的脚步，然后尽速入座，我们的贵宾们陆续抵达，请各位小心脚步，如果需要服务人员的指引，请举手告诉我们，请小心脚步。各位贵宾，非常感谢大家今天的莅临，我们典礼即将开始，请各位尽速入座，小心脚步。哇，非常开心，在今天这个天气很好的日子，要跟各位所有在场的嘉宾们一起来庆祝实践大学66周年的校庆。我是今天典礼的司仪，来自音乐系的林桂如，非常开心有一次再次跟大家服务的机会，谢谢各位。我们今天首先开幕的这个音乐呢，也非常开心能够由我所服务的这个音乐系的弦乐团要为大家带来莫扎特的 F 大调西游曲作品138号其中的第一跟第三乐章。那么这一次的演出非常的特别，因为我们没有指挥，我们现在要邀请担任乐团首席，现在是四年级也已经考上我们硕士班的徐中琪同学，欢迎他。就请大家一起来欣赏这一首非常振奋人心的作品。
谢谢我们弦乐团为各位带来精彩热闹的开场，谢谢弦乐团的同学们。那么不知道大家刚刚有没有注意到，我们其实演奏了两个乐章，第一个乐章是 Allegro， 那第三个乐章是 Presto， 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注意到速度上面的差别呢？来这边跟各位介绍一个音乐上的小常识， Presto 通常速度更快，但是呢，第一个乐章 Allegro 通常带有比较欢乐的气氛，第三乐章就是急板，但是速度很快，然后精神抖擞的完成他们的任务。接下来我希望利用这个时间来为大家介绍一下今天参与这个盛会的校庆贵宾们。首先我们欢迎谢梦雄董事长。谢谢董事长，请教座。那么下一位要介绍的是谢文仪董事，谢谢董事长以及谢文仪董事。接下来我们要欢迎的是实践大学校友文教基金会的谢瑞华董事长，谢谢董事长的莅临。以及在场的有我们的丁丁守校长，谢谢校长。谢谢大家的掌声，我们欢迎来自世新大学陈清和校长，谢谢校长的光临，以及来自崇佑科技学院的萧元都校长，谢谢校长。下一位我们要欢迎的是郭寿旺副校长，谢谢副校长，还有我们在场的还有李梦晃副校长、陈丁坤院长，谢谢院长的莅临，然后也非常谢谢谢大文署长的莅临，还有苏朝山教授、刘丽云董事，谢谢董事的莅临，刘东兴董事，谢中兴校长。谢谢，以及谢谢周贤荣顾问的莅临，还有朱振南大师。接下来我们要欢迎的是我们的国际姐妹校的贵宾 ，Let's welcome our friends from overseas。首先我们要欢迎来自美国茱莉亚塔学院的国际教育主任 ，Let's welcome the Dean of International Education from Juniata College, Dr. Jamie Weaver。
Thank you for coming. Thank you very much. 下一位要介绍的是来自辽国的 Sosata、科技学院的创办人。Let's welcome the founder from Sosata Institute of Technology, Dr. Sosata Bauman.下一位我们要介绍的是来自日本石文字大学、from Japan, the Jumonji University, Dr. Mizuru Adachi. 同样来自日本的石文字高中 from Jumonji Junior and Senior High School, Mr. Hiroyoshi Honda. 接下来我们要邀请的是来自美国蒙大拿州立大学比林斯分校 Let's welcomeOur friends from Montana State University, Billings, Dr. Paul Foster. Thank you very much for coming, sir. 下一位要为您介绍的是来自日本关西大学 from Kansai University, Dr. A.G. Yamamoto. Thank you very much. Arigato gozaimasu. 以及来自辽国 Sosata Institute of Technology, let's welcome Ms. Baohan Sulinga.And also from the same school, let's welcome Dr. Jeffrey Raymond. Thank you very much for coming. 我们在场的还有校友文教基金会由谢瑞华董事所带领的校友学姐们，我们欢迎校友学姐们。非常谢谢大家的光临。以及我们今天在场的捐款人代表们，我们谢谢捐款人代表的莅临，就是跟大家挥挥手。还有我们在场所有的资深教职员的代表，我们的资深教职员代表，请跟大家挥挥手。我们现场在这里一起庆祝的，还有我们校内教师代表以及主管们，大家给大家自己一个热烈的掌声好吗？还有我们的学生代表们，谢谢各位。那么接下来的这一段时间，我们希望能够邀请谢董事长上台来为我们说几句话。我们热烈的掌声，欢迎我们的谢董事长。在非常悠扬的这个乐声当中，我们掀开本校66周年的校庆。非常感谢我们所有的同学、老师，还有很多外国的友人莅临本校。本人仅代表实践大学致衷心的欢迎。本校今年成立了66年啊，时间过得很快。我记得当年我大学还没有毕业啊。大概是6年级嘛，我们医学院念的要念7年哈、当年还没有这个毕业，我就觉得我先父谢东敏先生啊，这个还有他的弟弟谢敏初先生，我要提他的公子谢大文在这里啊。你代表令尊啊，他们两兄弟啊，赤手空拳的这个学校办起来啊，我们也晓得办校非常的不容易啊。一晃眼66年了啊，我也90岁了啊，快吧？我今天我们陈丁坤院长还比我的乡亲呢、啊。陈丁坤院长他竟然92了，可能对你最高龄了、啊、你最高龄啊，所以我觉得、啊、
时间过得很快，其实是很愉快的啊。时间的一不觉中，哎，我今天还要提一个事情，朱正南大师啊，他是我们国际享誉的这个书画家啊，14年前对吧？2010年的时候，我们两个联展啊 ，Tango， 我的摄影 Tango， 还有你的啊生花妙笔的一些画作，在台湾科技大学展览，也14年了。陈希顺校长我还记得啊，当年一晃眼啊，也是一晃眼。他今天还给我一个六六大顺是吧？六六对联。啊，你现在老筋记不起来。外面有那个创新实践至善，那个也是我们陈正南大师写的啊。您将来要求字都可以给他请教。我想啊，本校人家说是什么样一个学校啊？开始叫家政专科学校。家政要是用我们现代的话来讲，就是民生科学啊，食衣住行娱乐啊，都包含在里面，可以说是很重要的。但是当时政府并没有家政这个专门学校，所以我先父谢东明就说他要办一个培养优良的这个女性啊。那我内人也是第三届毕业的啊，他也念本校啊。我觉得受实践的教育啊，很简单，他提倡一个观念，勤劳是快乐的观念，三个习惯，礼貌、整洁、物归原处啊，这样子的话就会改变气质啊。他常常训勉我，他说办高等教育没有改变气质是没有成功的啊。所以我们今天校友会的现任谢瑞华会长啊，周江华前会长啊，以及在座的我们这个校友会今天来了很多人啊，每个都不说不光是漂亮，而且气质很好啊。这一点就是相信创办人在天之灵啊看到也会非常愉悦很高兴的啊。我想今天因为还有很多贵宾啊，那我简单的应该在这里啊做一个逗点啊。本校就是一点我要提了，去年我们陈教育部准许我们办法律系啊，我们刘大律师在这里，我们的董事啊，他是律师协会的理事长，他也是国际的大律师啊，国际法的大律师，所以将来由他来给我们加持哈、啊，我们这个我们都这个满额啊，有的别的学校放弃来的哈、啊，这样讲有点不好意思哈、啊，两位四星头一二名的过来了、啊，不好意思，哎呀，陈校长这里得罪啊，失言哈、啊，就是说我们新办的哈、啊，新办，但是呢，还要请你们老大哥多支持，老大哥好，
当然的事情跟我们当年是三效并立了，临床四星还有实践啊，可以说三个学校。过去的创办人陈设我哈，陈设我先生非常的，我追随他很久。当年包德林临床的校长，还有陈设我创办人，都是我长辈，我都是小跟班啊。每次到教育部去，我都排在最后啊，都没有讲话的余地啊，对不对？所以这个很有意思啊。那我们学校都希望。丁校长来讲要办一个这个华人社会里面啊最有特色的生活科学的一个大学啊。所以我想今天肖校长也来给我们这个道贺，非常感谢啊。我们还希望今天在座很多位这个啊贵宾也给我们多指教。有关外宾的部分，我们待会请 Tony 过来做一个介绍好了，好吧？因为我们昨天晚餐虽然有见面了，但是一下名字我还是记不太起来啊，很失礼，很失礼啊。好，那么就祝大家今天来参加。也祝我们中华民国国运昌隆啊，校运也要昌隆啊，各位身体健康最重要啊。人到这个年纪大，不觉得老也是一种幸福啊。我今年90岁，都没有觉得老啊。哈哈，就是人家常常说怎么才能够长寿啊，我也没有什么良方了啊，大概三养啊，营养，保养，修养啊，三个养啊。我想这个能够维持这个啊，这个心态啊，能够不断的工作，这是人生实在是很美满的。很美满啊！谢谢各位的光临，谢谢，非常谢谢我们精神抖擞的董事长给我们的这么深刻的祈念，非常谢谢董事长。那么接下来我们要欢迎的是丁校长来为我们说几句话，我们谢谢，再次热烈掌声，谢谢董事长，也欢迎丁校长致辞。好，敬爱的董事长，还有我们世新大学陈校长啊，崇佑科大肖校长哈，还有我们各位长官哈，各位学长姐啊，各位同仁哈，还有特别是我们一些姐妹校哈，We are honored to invite you。The professors from our partner institution in the United States, Japan, and the Laos. Thanks again for your coming. Thank you. Okay. 我大概是实践大学有史以来最艰苦的一位校长啊。为什么？因为少子化啊。刚刚我也跟陈校长在聊，我们上个礼拜在高雄校区庆祝我们66周年的校庆啊。那我觉得高雄校区的师生都很有斗志啊，所以我也跟他们许下了承诺啊，我们。一定屹立不摇，我们是不是在这里给遥远的高雄校区师生一个？但是我们还是有几项事情啊，跟大家做个报告啊。我们在教育部的支持下啊，我们的 USR 计划啊，
两年一共拿了2700万啊。那我们的 iLink 计划啊，还是中心学校啊。那我们上个礼拜刚通过的啊，素养导向计划，两年也合给我们500万啊。还有我们啊，智慧学习的这个大型的计划啊，大概 total 加起来大概5000万左右啊。那这些都是教育部希望我们接下来实践大学能够进行一些教学的改革啊，配合了 AI 的发展跟108课纲啊，所以接下来我们在校内有很多大型的教学的改革要推动啊，所以我在这里也拜托我们各位同仁啊，能够支持校长啊，支持教育部啊。因为这些计划如果我们做不好啊，下一年就不会给我们实践大学，或许就会给世新大学或者给朋友科大啊，哦，他们都是我的好朋友啊，谢谢两位校长的莅临啊。那昨天啊，董事长也特别核准啊，校长啊，授权校长去做这个整个一二社三社。还有音乐厅，还有这个 H 栋整个的这个建筑的规划啊，所以未来我们希望在校内啊能够再啊做一些更大的突破啊，所以这个是昨天才发生啊，今天跟各位报告啊。那我想最最重要就是我们在今年的一月啊，我们所有的教职员同仁啊，全部调薪，而且我们调薪的幅度是完全在教育部的幅度，我们调到最高，调到最满。我是不是借我们同仁的手给董事长啊，董事会鼓掌一下好不好啊。这些计划也好，这些成就也好，哈，那我想单靠校长一个人是不可能的，哈，那真的是很谢谢董事长，还有谢文仪助教董事，哈，那他们充分的给我支持，哈，那当然还有我们，我们的校友会，哈，谢瑞华董事长，哈，还有林卓绛华学姐，哈，你们先后。带领着我们今天的好多的学长姐回来，是不是再给他们鼓掌一下好不好？谢若霞董事长真的是我觉得就是出钱出力的啊，到现在他对我的要求没有打任何折扣啊，谢谢啊，大概我的对他的请托拜托什么哦，这个反正他就跟我说，没钱给钱，没人给人，哈哈哈哈。那我们真的是谢谢哈，谢谢校友会哈。那当然，我们今天也有很多长期以来哈，这个捐款给学校的一些企业或个人或代表，我们是不是也再给他们鼓掌一下？谢谢你们，谢谢你们。你们所捐的每一分钱啊，每一毛钱，我都会充分的啊，把它用到极致，好吧？哈，那请大家放心啊。那我想最后要感谢的啊，也是拜托的，就是我们在座的啊主管同仁们啊，我其实啊，两位校长应该都很清楚啊，我曾经对一些现在已经不存在的大学也好或科大也好啊，做了一些小小的研究啊，我觉得这些没有办法存活的学校其实一开始都是内部先发生问题啊。那如果这句话反过来讲，就是说所有如果我们校内大家都很团结一致，大家都可以共同来面对困难，其实这个学校都能够屹立不摇啊。
啊，我上个礼拜在高雄校区也是这样跟他们勉励啊。事实上，高雄校区，对不起啊，我们现在高雄校区还有3000多名的学生啊，是非常了不起的一个 campus 啊。那我们台北当然是更好啊，但是啊，一定要大家跟校长一起来，我们一起来努力，好不好？啊，希望我们今天不是66周年啊，我们是下一波的132周年。哦，我们还可以在这里庆祝我们的校庆啊！那再一次的感谢大家啊，也谢谢大家的支持啊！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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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非常感谢校长给我们的这些期许，还有这个勉励的话。接下来的这一段时间呢，希望可以邀请几位与会的贵宾们来上台为我们进行致辞。所以首先我们要欢迎的是财团法人实践大学校友文教基金会，请大家热烈掌声欢迎谢瑞华董事长，非常谢谢董事长。我们敬爱的谢孟雄董事长，还有我们的丁校长，还有在座的与会的教授师长，还有我们的贵宾们，校长贵宾们，还有我们的校友同学职员同仁们，大家好。很高兴也很荣幸能够在这里跟大家共同来庆祝母校66周年的校庆生日快乐。从谢创办人到我们的谢孟雄董事长，还有历届的校长们的努力，除了专业的教育，也非常重视人文素养。奠基了一个伦理得意的一个底蕴跟文化，让我们从学校毕业以后，面对家庭、工作、社会得以圆满。在此，我谨代表所有的校友，跟我们学校、跟谢董事长、跟校长致敬，谢谢。接下来要跟大家分享一下校友会的情况。在这几年，校友的凝聚是也有共识，发展的非常的蓬勃。我们在各县市的校友，大家都有一个共识跟凝聚，也一个使命感。因为我们学校出去的学生，其实在社会都发展的非常的那其实在社会上很多各种层面的各领域的一个精英都是从我们学校培育出来的。那这几年大家有这样的一个共识跟使命，所以校友会是越来越蓬勃也越凝聚。那现在在这里要特别请跟在座的师长请托，如果在校的学生有机会的话，也可以让他们知道说毕了业以后有另外一个家庭等着在 关注他们，也是毕业以后也是另外一个家庭可以照顾他们。因为我想毕业以后的学生能够加入校友会，有老中青，它是一个温暖的家庭，我相信这样的一个传承绝对是一个力量。我常常想，因为我们大家毕业以后大家都在忙，在家庭，在工作，但是如果有这样的一个校友会的组织，能够把大家凝聚在一起，有点线面，它将是一个非常强大的力量，跟学校的回馈跟支持绝对是毋庸置疑的。希望大家能够多支持，也谢谢学校非常一直以来非常疼护我们校友会。最后，记住大家生日健康，万事如意，谢谢。
谢谢，非常谢谢谢瑞华董事长，我特别感谢董事长与我们分享校友会的发展以及经营。接下来我们要邀请的是来自世新大学的校长，欢迎陈校长来为我们说几句话，欢迎陈校长。好，我最敬仰的哈，谢谢董事长，还有我最好的朋友之一的丁校长哈，还有我们在场，当然我们还有有校哈，这个肖校长，还有我们世新大学的董事会的董事，现场有很多很多贵宾，来自于海外的很多有校，以及我们现场，当然我一眼望去就知道我们有一片非常大的一片是对我们的校友会、校委会的这个朋友们，现场的各位这个我们世新大学老师，今天真的是非常非常感动啊！为什么呢？因为这是我第一次踏进世新大学。今天早上踏进来以后，我去传播了所以都会东看看、西看看，看看这个我从来没有进过来没有踏进的这个大学。也是我非常非常仰慕的一个大学，建筑物确实如我想象中的，跟梦幻一般的设计的感觉，非常非常精致刚刚一踏进这个会场，刚好坐在前排跟着丁校长这个因为来的比较早，就看到很多贵宾、很多校友、很多老师们这个进到这个会场，我觉得非常羡慕因为世新大学，正如谢董事长说的。三个学校跟我们实践临传，这个是当年三个非常非常重要的伙伴，从专科一直到学院到今天的大学，真的不容易不容易。我个人踏进教育界今年第43年，过去也在其他学校服务，但在世新呢也服务了非常久的时间，那从前年这个接了校长，陈如丁校长所说的确实是最艰困的校长之一总而言之，我想今天是一个我们世新大学的校庆66周年，我个人除了带来祝贺之外，最重要有一些感受容许我大概2-3分钟时间我简单报告一下。有一句话说得很好创业为艰难，守成不易，改变是最难。世新大学跟世新都一样，都是创业维艰的时代走过来。当年我们是1956年，当然虚长了2岁今年是我们68年，那么实践是我们66周年，虚长2岁，但是一路走来，我想大家的命运都差不多。当我们创业维艰的时代，我觉得。我个人也是看在眼里，因为我也是非常非常长时间就在从学校从助教做起，我看着学校长大。创业维艰的时代就是一句话，努力就会成功的，基本上是没有问题。很辛苦，但是呢我们一看着学校从像实践，我们从专科学院一直到大学这样走过来。升了大学之后呢，就进了第二个阶段，叫做守成不易的阶段。守成不易的阶段基本上来讲，我想招生都没有问题，财务各方面都没有问题，因为实践是一个非常稳重而且呢非常有深厚基础的大学，尤其有这么雄厚的校友的支持，我相信我们世新大学基本上没有太大问题，跟我们世新也是一样都没有太大问题。那守成不易的时代真的只有一个做法就能够成功的，就是真的很用心经营，很踏实的经营就会成功。很不幸的在这个2019大概2021开始就面对了一个浪潮，叫做少子女化。我相信在学校老师尤其主管，特别是校长还有董事会，会强烈的感受到这一个第三个阶段是我们最困难的阶段，
就是改变最难的阶段。改变最难的阶段，不是努力就会成功，也不是用心就会成功，那真的要有一点方法。还好啊，我想实践呢跟世新都一样，基本上都是非常有特色、非常有特色的大学。实践以我们设计，世新是以传播啊，这两个非常强的特色，基本上我想应该没有太大问题。但是呢，不是应该没有问题就是没有问题，他还是要面对问题。很多的问题啊，都是每一年都在改变。所以我个人跟丁校长也私下非常多的情谊，我也知道经营一个私立大学跟过去的经营方法不是做的啊等的啊就会成功，他一定要是努力再努力，用心再用心，而且要找到非常好的方法去把我们整个大学再往上推。非常高兴啊，今天踏进了这个学校，然后看到这么多的好朋友，这么多的老师啊，这么多的校友们，真的是非常非常感动。还是那一句话，这边写得很好啊，就是我们六六淬炼、创新实践，祝我们实践大学能够继续百尺竿头增进更进一步，也祝在座的各位能够阖家平安、身体健康。谢谢。谢谢，非常谢谢陈校长给我们的分享启勉，也再次欢迎陈校长未来可以多多莅临实践大学。那么接下来要请大家一起来欢迎的是崇佑科技大学的萧校长来为我们说几句话，欢迎萧校长。很高兴来到这个学校，今年他66年，我66岁，所以我有特别的感情。因为小时候，谢谢。因为小时候我是彰化的乡亲哈，哎，那谢东敏先生几年都会到我们家走一走。然后当时我从国小被他摸过头，国中也被他摸过头，高中也被他摸过头。我刚才在楼下，在底下我就在想，哎，我以前被他摸头的时候头发很多，后来没有被他摸头就慢慢掉了。当然，实践大学在我们那个时代叫做实践家专。那民国66年，我有一次偶然机会经过这个学校门口，没有进来，然后他们我一个学长说：“哇，实践大学女孩子很漂亮，女孩子很多，没有男生。”哦。那我67年入大学，我68年就真的到这个学校，也是校庆的时候进来哦。当时还参观女生宿舍，虽然经过45年了，还是记忆犹新哦。那跟这边的同学姐妹邻里也相处甚欢，学习也很多。那实践大学的学生，当时我们就觉得说，哇，除了漂亮以外，还是非常有内涵的。所以我们师大的男生很多人来找实践的学生联谊，希望说能够追到这边的女生，然后成为一生的伴侣。那我们班真的也有2个成功哦，但是不是我。所以对于实践的话，当然那2个我们同学的所谓学长哦，就是我同学的太太，也跟我们相处得非常的融洽哦，至今40几年了。那讲起实践，他们也是觉得很自豪。所以我对实践大学有特别的感情，就是说，哎，在成长的历程，因为本来不知道谢东敏先生有办这个学校哈，因为小朋友怎么会知道？但是到了大学，就说哦，原来是东敏副校长他，哎，副总统哦，他办的学校，那真的这边的同学也是非常的活泼，然后真的是青春洋溢。那今天回到这边来，感觉是每怀45年前那个印象哦。但是今天来，我迷路了哈、哦。我在校一直上，我有看地图，可是跟以前的印象完全不一样哦。所以我觉得这个学校一直在进步中。那你看这个学校从家专改为大学，当然，校长不用担心哦，你们的机会我们抢不走。
绝对讲不走，因为你们已经走到高教体系，高教体系是我们技术体系的线路又制度的单位，因为我们技术体系要拿到的技术比较有限，那现在有限的资源之下，国人民一同仁啊，大家要努力的拼，少子女化这个冲击真的是啊很辛苦。我们学校很精致，我们几年前就把它收为100多个教职员而已，我们就是办出特色，我们就是引力往特色去走哈。那我们的学生都不太爱读书，那老师也不太会教很多理论，我们就是用技术导向。那我们的专业教师占80%多，所以每个学校有每个学校特色。目前这个年代没有特色是没有办法存活。我们也很荣幸，我们积极传统消息，只是在资源在各方面还要跟丁校长好好学习。那今天来是起劲的心情哈，希望说，哎，在这边你真的获益良多，感谢大家的莅临哦。我看那个校友群那么强哦，哎，我就觉得我回去我还要好好努力这一块。那记住各位大家阖家平安，身体健康，平平安安，谢谢。给予我们的分享。接下来呢，请容我向各位介绍下一位的贵宾，是来自美国茱莉亚塔学院，他的国际教育主任 ，Let's welcome the Dean of International Education of Juniata College. Let's welcome Dr. Jamie Weber. Good morning, everyone.It is an honor and a pleasure to be able to speak with you this morning, not only about Juniata College, but about our ongoing partnership with Shuzhen University. Juniata College is a small liberal arts college that's nestled in central Pennsylvania in the United States. It's in a mountainous region, that's very green and peaceful.It's not a place that you would often associate with being an international draw, that is filled with many cultures. But in fact, we are. Our college and the student body of 1,200 students, 12% of those students come from all around the world. And it's something that you can truly feel as you walk around campus.As we celebrate those cultures through dinners, through festivals, and through just partnerships with our students, not only internationally and domestically. That is very possible because of partnerships like what we have with Shuzhen University. With the support of the Best Scholarship Program,The Ministry of Education and the esteemed administration here, we have the opportunity to send many students to this university for Chinese language learning, both in the summer and for full academic years. Currently, we have 2 students on campus who have been here since last May, and their experience here has truly been life-changing.That is not possible without the support of Dr. Tony Kuo, his international affairs team, and the Chinese Language Learning Center. So thank you so much for the support of my students while they're here. That partnership also supports a Chinese language teacher on Juniata College campus. Ms. Jo Lee has been with us for 2 years.It is her work that prepares our students to come to Shuzhen University and to further their Chinese language learning. She also works with them when they return to Juniata campus to further their education. And so I am greatly appreciative of the support for her on our campus and look forward to further partnerships in the future between Juniata and Shuzhen University.Thank you so much for honoring us, myself, and my esteemed colleagues from around the world. It has been a great pleasure and honor to visit your campus, and I look forward to visiting again soon. Thank you. 谢谢。
谢谢, thank you very much for coming, and we all wish the partnerships will ongoing in the future. Thank you very much. 接下来我们要欢迎的是来自辽国 Sosaka 科技学院的创办人。Let's welcome the founder of Sosaka Institute of Technology. Let's welcome Dr. Sosaka Bauman. Thank you.Sabaidi, good morning, and, 各位，早安。早安。Today is my honor to present in this stage, and on this stage I feel like a small kid because I'm so young compared to the other fellows, distinguished guests. So I try my best.Please bear with me if something wrong. So, Sosaka Institute of Technology was founded in 2003. Actually, 2002. I decided after graduation and I got the privilege to get a scholarship and study abroad. And after coming back from abroad and seeing the situation in my country.So I decided to create an educational institution in my country. And throughout our hard work, you know, at the beginning, the first year we got only 21 students, one class only. And through our hard work and with our own determination, at the end,Last year, we have 1,500 students, and we are in the growing stage, consolidation stage. So now we have to go abroad, and hopefully our institution will be a springboard for our students to study abroad. I hope our institution will provide education or same or similar education for Lao people.Because we are very poor, we are less developed country. So I want to give our fellow countrymen to have the same or similar education as what I used to have abroad. This is our determination. And we will try our best to do this. And I think we are on the way, on the right track, I think. And,For this, I have to prepare and go through what I'm prepared for. Good morning, Professor Dr. Shi Man Song.Chairman of Sichuan University, Dr. Ting Pin So, President of Sichuan University, and fellow distinguished guests. It's my great pleasure to visit Sichuan University, which is a very beautiful and unique place. Yesterday we had signed MOU and MOA, which marked the beginning of our promising and long-term collaboration.And partnership that will undoubtedly bring about mutual benefit and growth. The more I learn about the Sichuan University, the more I'm amazed by its vision and philosophy. What you have done and achieved so far is what we are trying to do now. And we truly have a lot to learn from you.It's my great honor to give a remark in this important event. Today, we have gathered to mark the 66th anniversary of Sichuan University, recognizing it as a pivotal moment that underscores the institution's steadfast
commitment to advancing education and innovation. Over the past 6 decades, the university has grown and evolved, shaping the mind of countless students and making positive impact on the society and beyond. It's truly inspiring to see how this institution has impacted the lives of its students and community. I extend my best wishes to the university for many more years of success, and I hope it continues its dedicated efforts to empower the next generation of leaders, thinkers, and change makers. Happy anniversary, Zhejiang University. Thank you. Thank you. 我们再一次掌声谢谢 Dr. Sosaka 给我们的勉励。Thank you so much for your sharing. 接下来我们有一段影片邀请各位一起来观赏，这是来自泰国政大管理学院的代表梁炳群先生的祝贺影片，我们请播放，谢谢。尊敬的实践大学校长、老师和同学们，我代表泰国政大管理学院再次送来实践大学66周年校庆的祝贺。实践大学与传统美德的修习热情为孝顺，并以现代化的创新实践和就善为大学的理念，使得实践大学成为众所周知和非常成功的实用教学型大学，并培养了无数高能力的学生，让他们得到良好的就业机会。这方面是我们政大管理学院一直学习的模范，也希望以后我们两校之间有更多的互相学习，更多的互相合作。以后也希望实践大学在世界卓越大学的路上迈进一大步。谢谢。谢谢，谢谢在场的贵宾代表们的致辞。接下来要为大家进行的是捐款人代表的表扬，我们将邀请所有的捐款人代表一同上台。首先欢迎的是财团法人实践大学校友文教基金会谢瑞华董事长，欢迎谢董事长上台。接下来我们要欢迎的是正威生物科技股份有限公司的林妙娟董事长，我们欢迎林妙娟董事长上台。下一位我们要欢迎的是财团法人实践大学校友文教基金会黄燕雀董事兼执行长，我们欢迎他上台。谢谢您，请小心脚步。接下来我们要欢迎的是可成科技股份有限公司，由侯乃仲发言人代表上台。我们请掌声欢迎他。谢谢大家。谢谢。最后我们要欢迎的是来自高技企业股份有限公司李泰辉总经理，我们欢迎他。这个阶段，我们恭请校长来为我们颁奖。我们恭请校长。的表扬来代表学校以全体师生们对于我们捐款人的感谢。相信大家刚刚都在致辞里听到了学校的经营非常的困难，但是呢，在所有的老师还有校长以及董事长的带领下，我们希望未来能够不负我们所有捐款人的愿望。谢谢，谢谢。
们再次谢谢我们的捐款人，请大家掌声欢迎跟谢谢我们的捐款人。谢谢捐款人，请小心脚步。然后我们要请校长先留步。我们接下来要进行的是资深教职员的表扬。同样的，我们会欢迎所有的资深教职员代表一并上台。首先，我们希望大家能够掌声欢迎服务年资达45年、来自学生事务组军训室的杜竹妙老师。我们欢迎老师上台。我们要欢迎的是来自林森学院家庭研究与儿童发展学系邓应平副教授，欢迎邓老师上台。我们服务了30年，下一组来自的是服务20年的老师们，包括我们的郭寿旺副校长，欢迎郭副上台。以及来自林森学院家庭研究与儿童发展学系李梦芬副教授，欢迎老师上台。这些都是服务了20年的老师以及主管们。下一位是来自设计学院媒体传达学系的苏志生副教授，欢迎苏老师上来。还有同样服务满20年来自管理学院应用外语学系李立德副教授，欢迎李老师上来。以及管理学院国际经营与贸易学系廖明宽副教授，廖老师欢迎您。以及最后一位同样服务年资满20年的推广教育部推广计划组王金伟老师，欢迎老师上台。以及三位服务年资满10年的同仁们，来自管理学院国际经营与贸易学系的许慧珠老师，许慧珠老师欢迎。以及国际事务处境外生辅导长辅导组的郭立问老师，欢迎郭老师。最后是一样服务年资满10年来自国际事务处两岸交流组的刘维平刘老师，欢迎各位一同上台。我们现在请校长颁发表扬。非常谢谢这一些已经服务了超过45年，比我都没有，我比45年再老一点点，是服务了45年、30年、20年以及10年的这些辛苦的老师以及同仁还有主管们，没有各位的付出，我相信没有现在的实践大学，是不是能够请大家持续用掌声来鼓励我们这些老师们。我看到台下有这个非常激动的想要上台献花的同仁们，请稍安勿躁哦。我们让校长颁发完表扬，以及我们会有一个合影时间。好，我们请所有的资深老师们看见面，我校长都要举两只大拇指，他们拿着那个表扬状，请大家掌声、掌声、掌声鼓励跟谢谢各位这些老师同仁。谢谢各位，那我们在台下要献花的各处室各个学院的同仁，快点上台冲啊！好，我们大家不要掌声吝啬好不好？同仁们也需要大家的掌声，拉满上来，小心脚步哦，各位。同仁献花，同仁献花。好，我们老师们要不要留步，再照一张充满了花束的这个缤纷温馨的相片？哎，谢谢校长，大家跟我回来啊，我们合照合照。非常温馨又感人的时刻，谢谢所有的资深教职员们，谢谢谢谢谢谢各位，大家有满满的花束，下台请小心脚步。那么。很快的，欢乐的时光总是过得特别的快。我们今天的典礼即将到最后的高潮，也请大家不要忘记了，外面还有非常多热闹的活动。所以接下来我们要为各位进行的是今天典礼的最后一个高潮，也就是要欢迎大家一起来唱校歌。所以是不是能够容我邀请各位如果方便的话可以起立，
然后呢，包括董事长、校长，还有所有的与会贵宾，如果大家愿意站起来的话，我们会一起来唱校歌，一起来祝贺实践大学生日快乐，以及校运昌隆。谢谢各位起立，我们即将进行唱校歌的活动。这个校歌是那个我们创办人作词。李全森教授作曲，可以说是一个非常庄严啊。我们第一届的全会长啊，周建华教授，第一届哦。